两年前新竹市政府就同意111年今年底新竹球场才完工，查核时间109年6月30号，追加的金额，契约金额从原本的8亿2000多万变更设计追加到11亿3000多万，就是现在我们讲的11亿3000多万是施工经费，再加上设计建造 total 12亿，所以109年6月30号的时候就已经知道追加经费从原本的8亿2000多万变成11亿3000多万。好，重点是下面开工跟完工日期，开工日期108年1月18号，完工日期从原本的6月30号，在这一份文件上面清楚明白就已经写了变更后至111年12月31号。我们要再问林志坚前市长，你明明知道工程在今年年底才完工，而且109年6月30号，我刚秀错了这个记录，是新竹市政府跟营造厂商共同同意之下变更契约金额以及变更施工的时间，这个是新竹市政府甲乙两方都同意才会变更的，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这是一个施工中的工程，谁批准让球员球迷以及当天蔡英文总统、蔡其昌会长、林志坚前市长可以共同来看球，谁批准的？